300个城市的车牌旅行。我现在的位置是在四川攀枝花。昨天拍摄了成昆铁路金沙江大桥，今天我来到了攀枝花火车站南侧约500米左右的一个铁路桥下。在我的左手边呢有一个水泥石阶，现在我们就顺着这个石阶往上走，去看一看。顺着那个石阶上来以后啊，这上面一共有2条铁路。在我的左手边往我后背方向去就是攀枝花火车站，距离大概有500米。在我的右手边往后背方向去就是车辆段。不太关注铁路的朋友可能不知道什么叫车辆段，说的通俗一点就是火车停车场。我现在呢处在2条铁路的中间，在我的正前方就是左右2条铁路的交汇点。攀枝花火车站旁边有一个货场，这台吊车机牵引了一列货运车厢出来换向，换向就是从原来的轨道换到其他轨道上面去。一般火车客运站和货运站不在一起，所以客运站的吊车机一般不会牵引货车，但攀枝花是个例外，这台吊车机客货通吃，不是他的活儿他也要干。现在经过这里的火车很少，所以我今天下午的主要任务是拍摄从普雄到攀枝花的那趟5633慢车。它在到达攀枝花以后，下完客会从站台里面驶出，然后经过我旁边的这条铁路进入车辆段去停放。那现在呢是下午的4点35分，大概还有1小时它就会经过这里。我现在要做的就是耐心的等待。5633已经到了，右边这一头韶山山就是车头，司机探出身体向后瞭望，注意看红圈处啊，三哥要升他的天线了，注意看，注意看，升起来了，听到没？吱的一声，三哥表示已收到信号。好，接下来该左边这一支东风7C 表演了，他出来换向后回站台去牵引下完乘客的车厢到刚才跟大家说的车辆段里头。现在东风7C 牵引着下完客的空车厢已经从站台里出来了，正在缓缓地向我们驶来。东风7C 是内燃吊车机，你总能在各地的火车站看到它不停来回穿梭的身影，是火车站里最勤奋、最忙碌的劳动模范。我记得我们曾经进口过美国的火车头，外观和这台东风7C 很像，以至于我每次从远处看到东风7C就会想，这会不会是美国进口的呢？不过话说回来，凭借我们现在的技术和实力，应该不需要进口其他国家的机车头了吧？转折机现在已就位，火车车厢会被火车头推着从左边的轨道变换到右边的轨道，然后顺着右边的轨道进入到车辆段。有一件事情需要做一下说明，大家刚才看到的韶山山车顶上升起来的不是天线，它叫受电弓，它接收的也不是信号，而是高压电。火车不是论资，也不是论头，更不是论条。我之所以把受电弓说成天线，把高压电说成信号，完全是为了增加趣味性。我之前说过，火车在火车迷心里不是冷冰冰的机器，而是有血有肉有感情的生物，所以偶尔故意把一列火车称为一支一头一条火车，完全是我作为一个火车爱好者对火车的一种昵称，就好像夫妻俩不直接称呼姓名，而是叫亲爱的宝贝儿一样。所以各位千万不要去钻牛角尖儿。假如不解释一下的话，有部分不解风情的朋友会真的认为我是缺乏常识，在评论区不停地纠正我故意犯下的错误。